四百架，请你精千钢把，扮作我心动并眼，千万莫要台上听一生话。这是动感的节拍，这是忙碌的时代，每人都在忙碌着未来，但身体却变坏。本来没几十的年纪，非落了一生病，跟你没有了本钱，你还拿什么努力？喝可乐，吃炸鸡，只要出门就咋地，串串火锅，冰淇淋，把酒满山也抽起，不管多困都不能放下苹果手机。亲爱的，你说我拿什么拯救你？来，左边跟我一起管住嘴，在你右边再迈开腿。来，左边跟我一起迈开腿，在你右边再管住嘴。在你心头再千万记住，少发愁，一天三顿少吃油，再忙再累也要健康的生活，为了伟大的中国。心中的他感知我中意的话，在那最光灯下是我的天使百家，请你尽情干吧，感受我心中的话。